塑胶袋啦，装着，即使是背包也没关系，你只要快速的把里面的水或喝掉的水里面是空的，其实里面你只要把它盖起来，它是充满了空气。然后呢，很简单的，你把它放进去。这个是因为其实我们垃圾袋也有功能那最简单的方式就是你把它打个死结。这样子的话，其实你就是往溺水者旁边丢下去，让他看得到。比如说像我现在示范一下。在有人溺水的状况之下，其实不要犹豫，你赶快找到这些东西，把它打结，不要让它，因为它是两个在一起的话，比较能够增加浮力。你只要往它的地方跟它说，注意我丢浮具给你，其实它都可以第一时间一直看你。你不要它没有看你，你乱丢它根本抓不到。当你在看到它在注视你的时候，你说你要接住，其实它不会沉下去，主要的功能是在它如果不沉下去，等到救难人员来的时候，你一报案救灾人员来的时候，它维持在那边，你很容易可以把它救上来。那我们很怕你就是说自己懂得游泳，那就想下去说把它拖上来，其实这个犯大忌一般会游泳的，你不可以这样救人。其实最好的救援方式是你从岸边，一般你下去的话，可能你会跟着面临，因为人在瞬间因为求生意志的关系，你让他抓到你，其实任何方法你都没办法解脱开来，除非你碰到的是真的是很娇小，碰到的是小朋友，你还可以把他推开，要不然真的你没办法推开。我自己受过教训，我是专业人员，我被抓都没办法存活的，不要说各位观众所以呢，他会很轻松的带援，这个才是大家要做。